请大家合掌恭念本师圣号及开经偈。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请放掌。好，课本翻到第一页。念本师名号三遍。南无。南无。巴嘎巴帝舍迦牟尼耶达他伽达耶罗帝萨藐萨婆达耶。南无巴嘎巴帝舍迦牟尼耶达他伽达耶罗帝萨藐萨婆达耶。南无巴嘎巴帝舍迦牟尼耶达他伽达耶罗帝萨藐萨婆达耶。大轮金刚陀罗尼念七遍。南无斯德利亚。Tavi Karam Sarva Tata Gataram Am Viraji Viraji Maha Jagra Vajiri Sata Sata Sarati Sarati Turai Turai Itamami Sambhajani Turamati Shita Kriya Pram Swaha Namastriya Tavi Karam Sarva Tata Gataram Am Viraji Viraji Maha Jagra Vajiri Sata Sata Namastariya Tavi Karam Sarva Tata Gatanam Am Viraji Viraji Maha Chakra Vajiri Sata Sata Swati Swati Twai Twai Vidamani Sambhajani Kramati Shita Kriya Kram Swaha Namastariya Tavi Karam Sarva Tata Gatanam Am Viraji Viraji Maha Chakra Vajiri Sata Sata Sarate Sarate Twai Twai Vidamani Sambhajani Kramati Shita Kriya Kram Swaha Namastariya Tavi Karam Sarva Tata Gatanam Am Viraji Viraji Maha Chakra Vajiri Sata Sata Sarate Sarate Twai Twai Vidamani Sambhajani Kramati Shita Kriya Kram Swaha Namastariya Tavi Karam Sarva Tata Gatanam Am Viraji Viraji Maha Chakra Vajiri Sata Sata Sarate Sarate Twai Twai Vidamani Sambhajani Kramati Shita Kriya Kram Swaha Namastariya Tavi Karam Sarva Tata Gatanam Am Viraji Viraji Maha Chakra Vajiri Sata Sata Sarate Sarate Twai Twai Vidamani Sambhajani Kramati Shita Kriya Kram Swaha。课本翻到二百零三页，课本翻到二百零三页，这个不空经所，心王陀罗尼，这个标题念一遍吧。阿利亚，阿利亚，阿巴罗提德，西巴拉，菩提萨埵瓦，玛哈萨埵瓦，阿摩嘎帕相，那玛阿利达央达阿利。好，继续念课本，继续念下去。
现在哈，你们念起来刚写哈，那个每一个字的那个语气加很重啊，就不太自然了。回去多念几遍的话，就会比较顺啊，比较顺。我们再复习一下哈，阿里亚，阿里亚，阿巴罗基德西巴拉，阿巴罗基德西巴拉，欧迪萨德瓦。波提萨多玛，玛哈萨多玛，阿玛，阿玛，阿玛戈帕夏，阿摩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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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摩伽，阿摩伽，阿摩伽帕夏，伽没有长音的哈，阿摩伽帕夏，阿摩伽帕夏，那玛诃利达雅，那玛诃利达雅。达拉尼，嗯，那玛斯特利亚，那玛斯特利亚，是吧？这个字是哈，斯特利亚是三，多瓦是四，啊，再念一遍哈，那玛斯特利亚多瓦，那玛斯特利亚多瓦，努嘎达，努嘎达，巴提斯蒂德比亚，巴提斯蒂德比亚，萨罗巴，萨罗巴，布达，布达。波提萨罗维比亚哈，波提萨罗维比亚哈，那玛哈，那玛哈，萨罗巴，萨罗巴，普拉提耶卡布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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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里亚，阿里亚，希拉巴卡，希拉巴卡，三格表，三格表，阿蒂达，阿蒂达，阿那嘎达，阿那嘎达。Pratyuta Pannebhyaha Pratyuta Pannebhyaha Namaha Namaha Samyaugatanam Samyaugatanam Namaha Namaha Samyauk Pratipannanam Samyauk Pratipannanam Namaha Namaha Sharatvatisthaya Sharatvatisthaya Mahamatae Namaha Namaha Arya Arya Maitreya Maitreya Pramukhebhyo Pramukhebhyo Maha Maha Bodhisattvabhyaha Bodhisattvabhyaha Namaha Namaha Swaruna Swaruna Prabha Prabha Nirarudite Nirarudite Shivara拉加呀，拉加呀，达塔嘎达呀，达塔嘎达呀，那玛哈，那玛哈，心哈，心哈，米克里蒂达，米克里蒂达，拉加呀，拉加呀，达塔嘎达呀，达塔嘎达呀，那玛哈，那玛哈，阿弥达巴呀，阿弥达巴呀，达塔嘎达呀罗哈帝，达塔嘎达呀罗哈帝，萨米亚克萨布达呀。Namaha Namaha Supratisthita Supratisthita Manikuta Manikuta Rajaya Rajaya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Samanta Samanta Rashmi Rashmi Utogata Utogata Shirikuta Shirikuta Rajaya Rajaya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o Namo Vipassane Vipassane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Shikine Shikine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o Namo Vishvabhuve Vishvabhuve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Krakujendaya Krakujendaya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Kanaka Munaye Kanaka Munaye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Kashyapaya. Kashyapaya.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Shakyamunaye. Shakyamunaye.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Supari. Supari. Kirudita. Kirudita. Namateyaya. Namateyaya. Tathagataya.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Samanta. Samanta. Abhapasa. Abhapasa. Vijita. Vijita. Samgrama. Samgrama. Shiriye. Shiriye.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ha. Namaha. Indraketu. Indraketu. Tvajya. Tvajya. Shiriye. Shiriye. Tathagataya.Tathagataya. Namo. Namo. Natra. Natra. Prabhashe. Prabhashe. Shivararajaya. Shivararajaya. Tathagataya. Tathagataya. Nama. Nama. 这个应该是练起来，一起来练。等一下哈，我问一下哈，刚才练的那上一行哦，Namo Natra Prabhashe Shivararajaya，那个Shivara里面尾巴有没有长音？没有。有长音。有。西巴拉拉甲呀，那个西巴拉的拉的长音把它划掉。对，这个要划掉。嗯。对，西巴拉拉甲呀，那个西巴拉的拉的长音把它划掉。西巴拉本来是没有长音的，但是这个字一般来讲，西巴拉呀。才有长音，但是这个贴纸的时候，把它剪来贴的时候，那个长音不用把它剪掉哈，把这个长音划掉。西巴拉拉甲呀，那个拉没有长音的、啊。再过来哈，这个字哈，下面这个字喇嘛普拉提哈达哈，哦，其实这个喇嘛的妈的没有长音哈，那个阿是阿普拉提哈达。哦，那个阿字头接进去的，所以这个字照标准来讲哈、哦，应该是念喇嘛哈阿布拉提哈达，这样才是就是每个字最标准。但是他把那个啊、哦、那个阿啊、哦、变到前面那个字尾哈、哦，所以变成喇嘛普拉提哈达啊、哦，这个字就是说啊、哦、普拉提哈达前面有一个阿字的音哈。哦所以这个要练的话哈，照课本练，不然的话你要分开来练，应该就是练南无和阿婆提哈达，这才是标准的哈。那我们现在照课本间就练就找好了哈。南无普拉提哈达，南无普拉提哈达，白沙加，白沙加，拉加呀，拉加呀，达塔嘎达呀，达塔嘎达呀，南无，南无。Vikram, Tagamine, Tathagataya, Namaha, Supratistita, Dairya, Tathagataya, Namaha, Sarva, Tathagatebhyo, Duatebhyaha, Samyao Sambuddhebhyaha.三藐三菩提呀，南无，南无，那吒那吒呀，那吒那吒呀，南无哈，南无哈，阿利呀，阿利呀，阿巴罗揭谛，阿巴罗揭谛，悉巴拉呀，悉巴拉呀，菩提萨埵巴呀，菩提萨埵巴呀，玛哈萨埵巴呀，玛哈萨埵巴呀，玛哈伽卢尼伽呀，玛哈伽卢尼伽呀。一二三，倒数第三行，就是无碍药王如来这里哈。对。那假如这样的话，这个敬礼无碍这两个字就是要连起来了，字的组合是不是要连起来？这个梵文的字本来哈、哦，它都是连起来的，从来没有间断。好、哦。这个字分开来的是老师啊、哦，遵照那个国语字的。国语字的啊、哦，那个翻译哈、哦，国语，因为他把它翻译成国语字嘛。那国语字它就是说，在翻译的时候，它就是两个字啊、
几个字，它有它有标本一二三四五，是啊，所以我就是根据那个标语的地方把它间断啊，那拼音间断出来。但是事实上，在换轮的文章来讲，它都是连起来的啊。是，师傅，那你以前有讲过说 nama 那个是长音，对不对？那后面再加一个啊，就是 nama apradi hata。nama 没有长音啊，所以说 nama 有长音。nama 哈 ，nama 哈没有长音啊，那么么才有长音呢、啊，啊。那么死也没有长音呢、啊，就是在这里面的字 nama 有一个长音嘛，对对对对，所以我后面那个字是再加一个 r 就可以了。不是啊，不是这个意思啊。哦，这个本来哈、哦，本来他应该是写，本来我们照标准来讲应该是 namaha， 好，不然厉害打。哦，曹焕仁字典哈、哦，这个有一个 r 在，猜一猜叫做无碍啊、哦，一般来讲。阿的字头都是火定的，啊、嗯，所以是无碍啊，无碍，因为要往如来啊，无碍要往如来，啊，他是为了省略写这个阿字，因为阿在古代梵文哈、啊，都是用刀子刻在那个碑那个上面，啊，这个字的特修啊，刻一个字，你看到、啊、用刀去刻一个字，啊、也是很麻烦的、啊。因为古代犯人在写的时候，他必须把刀子、哦、用在火炉上，哦、烤热发红的，然后再会、哦、把它写在那个碧玉金上面、哦，才会变成黑色的印出来、哦。所以为了节省写一个阿字来讲、哦、他把阿变到前面那个字尾阿、哦，所以这个字变成长音。那哈本来它就是没有意义的。字母啊，一般来讲，这个哈是一个字的字尾的一个尾音啊，本身没有什么意思啦、啊，没有字义啊，所以他为了减少写一个阿字哈、啊，他把它并到前面，喇嘛把它底下打，但是一般来讲，这个应该是连起来变喇嘛把它底下打嘛，这样 啊，所以这个本来啊。还有这个老王，这个可能啊，里面这个在梵文，他的本来是 namas 是礼敬，是他最初的字形啊。来到后面要是加上那个母音或者无声子音啊，母音或者无声子音的字头。这个字头啊，字啊，就变成这个，要、啊、变成 namas namaha， 啊，叫这个要变成 namaha 啊。但是要是加的是主音哈、啊，有声子音的啊，有声的子音 啊，这个要变成 namo。这个本来它的字是那么是啊，这个梵文特殊的那个。师傅，那206页的第一行，敬礼观世音自在的那个地方，南无阿弥呀，念的时候都会再加一个阿瓦罗毗帝。对啊。那个意思是一样的。一样的意思啊。那这里有加。本来是阿瓦罗毗帝，阿瓦罗毗帝是吧啦啊，那但是他这个也是。少写了一个阿字啊，不是为了节省这个阿字，把它变到前面阿里啊，它是变到阿里，不是变到南啊哈。这个你要看哪里哈？念的时候也把阿瓦罗毗帝念出来，阿弥呀阿瓦罗毗帝。对啊，这个要看哪里？我看看啊，你们把课本翻到263页，263页。这里有那个开头第九个、第十个、第十一个啊，第十二个啊，我们先看第九个哈、啊。当一语词的字尾是 s g r
而次开头语，而次语开头是 K K H P P H 或者 S 啊，这个都是无声子音的 啊， 或无接续词，或无接续语词，字为 S 啊，变成 H 下面一点啊，所以这里是啊 Namas 加 Salva。啊，这个死是无声子音，所以它变成 Namaha Sarva， 啊，这个 Namas 变成 Namaha， 啊，这个就是这个意思了啊。Namas 变成死变成哈，啊，是因为后面它接的是无声子音的意思了啊。然后下面第七条啊，一个语词的字尾是 s 就是 Namas as 哈，啊，次语开头是 a 或以外的母音时。及字尾，啊不，是啊以外的母音啊，接的是啊跟以外的母音的啊，字尾 s 变成也是变成啊哈啊，所以 namas aria 变成 namaha aria 啊，这个意思啊一样的啊，接啊跟以外的母音的，然后第三行哈，一语词的字尾是。S 也是 Namas 的 As 哈，次开头语是 As， 啊，字尾 As 变成 R 的长音，啊，就是像现在这个啊 Namas， 啊，他把它变成啊 Nama Pratihata， 啊 Nama Pratihata 变成这样了，哇，我刚才好像讲一点，好像有点错误了哈，再过来哈，一语词的字尾 S。字里头有接有声子音的时候，啊，这个是 s 变成哦，像其他的啦，接其他有声子音的时候，啊 ，namas 就变成 namo， 啊，这样的意思了。我们刚才讲说这个就是 namas， 这个是 namas。刚才在那里，然后翻到206页好了，我们教开始教206第三行开始。教新的，这个后面的文法，你们可以有空的时候参考自己读一读看一看。然后这个因为这个是印欧语系的啊的语言啊，印欧语系就是类似英文啊，它整个从这个它的发展啊，譬如说我们这个知道这个世界上有两种语言发展啊。啊，一个是东亚语系的哈，东亚语系就是中国发展出来的哈，它传到韩国、日本啊、台湾哈，东亚语系的，就是我们中文呐啊，讲起来就是中文的。中文的字是什么？是从上往下写，啊，然后从右边往左边写。啊，然后它是一个字一个字的一种写法哈，它有竖声，叫做啊上声、中下声、中，我不知道哈那个，啊，那是印欧语系就不一样，印欧语系是西洋的啊，它是26个字母从左边写到右边啊，从下往上哈，从上往下写这样哈。但是印欧语系跟中东方语系不同的是，它有字头的变化，也有字尾的变化，啊，它本身没有竖声的变化，啊，但是它有长音、短音的变化，啊，就是两种不同的语言啊，就是这样哈，啊，它的结构性来讲就是差很大啊，所以一般来讲要想把这个印欧语系的每一个发音用中文来写的字来代替，可能中间有几个字你是没有办法画出来的，因为那个字母是不一样的，发音不一样的啊。不管讲那么多了，206第三行啊，我们开始念哈 ，Abel。Namaskritava Namaskritava Namaskritava
这个 namas 也是一样，礼敬原来的字形 namas 啊。kritva 啊是做，这个是完成式，完成式的啊。本来它叫它是什么 ？kritva 的现代式叫不是什么？你知道吗？不是，那好了，算了，想不起来就算了。但是这个嘎啦哟，嘎不是，是嘎啦吗？不是。K A R I N， 那个第七页有一个竹面座，这个座的意思。你说第几页？第七页，楞严座的第七页。我看看。前面几行都有一个咖喱，是做的意思。哦，是不是？对，是咖喱对，咖喱对，你咖喱。那我刚才练对呀、啊。对呀、啊，咕噜也是做。咕噜是这样吗？咖喱。可以的吧？刚才就在。可以的吧？对。这个应该是这个咒吧？咒语啊，咒了啊，这个咒语就是咒完的，完成的。好，再练一遍。Abel， Namaskritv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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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maskritva。再过来哈 ，Innamaria， Innamaria。这个也是一样哈，本来是，这个是有些地方不是练用伊玛哦，伊满。阿里亚分开了，阿里亚分开，但是他把它阿把一样哈、哦，他把那个阿里亚的阿接续到前面那个字尾，他变成 inamaria inam， 发音就本来是伊满阿里亚啊，但是他为了把它也是一样，换了很多就是为了节省刻字，刻少刻一个字也好，他就这样把它打前面字头的阿音变到前面字尾的音去了哈。Innamaria， 再过来，那个阿里亚的阿一样哈，是阿巴罗基德西瓦拉。哦，这个阿里亚的亚本来是没有长音的哈，他是把那个阿巴罗基德阿的阿音哈并到前面去了哈。所以我们练的时候哈，还是把它还原比较好了哈。Innamaria。阿巴罗基德西巴拉。阿巴罗基德西巴拉。出那个那的后面那个 M 是不是前面也要把它连上去？前面就照练照客人的练哈，但是后面的阿巴罗基德哈，因为什么？因为这个观自在菩萨他的本来就是阿巴罗基德西巴拉，阿巴罗基德巴，他的本名就这样哈，所以我们。练的时候还是把本名还原原来的样子来练，啊，这比较这怎么讲，啊，让你们知道啊，啊本来他的名字是这样啊，才不会常常有说少练的一个啊，马罗基德西巴拉，啊，再过来哈，穆科的穆科的吉鲁纳玛哈，吉鲁纳玛的玛哈也是一样哈。那个马也是长音是下面一个字阿摩嘎的阿在啊前面啊阿摩嘎，但是我们就照着念哈，穆科德吉鲁纳玛，穆科德吉鲁纳玛，哦，这当然是哈，其实它是两个字合起来的，两个字合起来的了。这个换轮就是这样，有时候哈，
但是自头人自为，念了一大堆。这个课本哈、啊，这个它本来是卢卡啊，这个是面的，它这个是对，这个是对。这是不空的，不空见所。这个就是 A 跟 O 哈 ，A O 它本来的 O 的长音就是 A O 嘛 ，A U 啊，对 A U 啦 ，A 跟 U 啊 ，O 的长音是 ao ao ao， 它为了节省字哈，二的 ao 把它回归到 O， 为什么？因为 O 也是长音呐、啊。偶尔是读长音的，这个两个 A， 他把它，也是把它练成 A 的长音，把它拼到前面去来，所以这个字哈、就变成哈、变成很长啊，摩诃多吉鲁那玛，啊，摩嘎帕夏，那玛摩嘎帕夏，他就是把它为了节省字的。一个字就练这么长，这样，把它三个字就把它合起来练，把它合起来练这样。但是他们把它回归它的原料，就是乌卡，乌卡就是口或者面啊，乌多吉鲁纳嘛，就是面对的意思了哈。阿摩巴巴就是不空间所，反正记住哈，这个在梵文化上来讲啊，一个字的字尾的阿跟字头的乌。乌音奥就变成 O 的长音哈，两个 R 啊、变成 R 的长音。所以在念的时候，阿摩嘎还是把它念出来哈、只是它印的时候是少了一个 A。我们念的时候，那么对了，一般来讲哈，阿摩嘎帕夏呢，刚刚讲的阿巴多基蒂，最好是把它回归它原来的字音的念法。我们一般人啊，我们一般不会就是说听起来比较懂，而且一般人才会知道说啊，查换人字典的时候前面有阿字，啊你要是阿没有念出来，很多人去查换人，摩嘎帕夏没有这个字啊，或者是马路基德西巴拉没有这个字啊，所以转到有些地方还念比较好，在那边哈。Inna Maria, Inna Maria, Abarokite Shivara, Abarokite Shivara, Mukoto Girunama, Mukoto Girunama, Ama, Ama, 我这大概念这两句都 KKK， 是在 Amoga Pasham, Amoga Pasham, Namo Hridayam, Namo Hridayam, Tathagata.Samukha， 这个 Mukha 跟前面那个 Mukha 其实是一样，但是前面那个因为跟后面的乌接合并着，就变成Mukho、其实是 Mukha、这个 Sam 就是 Mukha， 这个 Sam 的意思是就是这里把它放在面前Mukha 是面的就是说当着面这个意思，这个闪闪的，好像真正的对面，这个有这个意思的意思的哈。再过来哈，巴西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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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马哈普里桑，马哈普里桑，马迪耶，马迪耶，马哈普里桑，马哈普里桑，马迪耶。对，我念错了，帕里桑才对，帕里桑，马哈帕里桑马迪耶，是吗？
那个，我看一看哈、哦。你们课本上面那个耳、哦、下面有没有一点？没有。但是 S 有旧版的，旧版的有哈，旧版有一点，这个要查字典的、啊。似乎没有一点也可以念力吧？嗯，不可以，没有一点要练读。嗯，这个应该要有一点才对，因为它那个国语字用的是力。力。那是查字典才知道啊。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一点呢、啊？我这个字我回去再查字典，再考证一下。但是我们现在就念帕利闪，帕利闪啊，还是念照课本的那个照国语字的音来念帕利闪。这个在我上面下哈，阿哈，阿哈。米达尼，米达尼，马瓦鲁达，马瓦鲁达，伊西亚米，伊西亚米，西顿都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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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西顿，西顿啊，西迪亚，但是后面多加一个 N 字的哈啊，那个都。都是介系词的意思啊，要美是我啊、哦，成就于我的意思啦，啊，成就于我的意思啦，啊、哦，啊，就是 s i 就是完成了、啊，完成成就啦，啊，都就是于对于对于哪一个对于谁，美就是我呵呵啊，成就于我的意思的哈、啊，但是当然这翻译它，这用比较。比较顺的那个讲法哈，萨鲁巴，萨鲁巴，加利亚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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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个一般来讲哈，一般来讲，这里还不算是真正的咒语，咒语是下面开始啊，到这里就不是。一般的咒语就是达迪亚萨，下面才是真正的咒语啊。但是前面的就是前头啊，咒语前面讲哈啊，就是说像前面讲哈，我啊，就是说你要练这个咒语哈啊，必须要怎样？必须要对于他来讲有必须要的那个预言规则啊，就是化验的一种规则啊，或者他的愿的哈，就是说愿就是让让。啊，一切所做的都能够成就，这个美是指念咒语的人，啊，不是观世音菩萨啊，啊，就是说啊，这个就是观世音菩萨他发的这个啊，这个预愿，这个愿，就他的愿力啊，愿力是什么啊？让这个啊，这个一切所做的事情。都能够成就啊！突美，突美是对练的人来讲啊，哈，是这样啊。还有下面这一句也是哈、啊，下面一句哈、啊，啊，真正的咒语是达迪亚塔，下面才开始啊。啊，萨鲁巴，萨鲁巴，巴耶，巴耶，释迦美，释迦美，啊，部位苦痛啊，这是拉卡。拉卡，拉卡，巴巴杜，巴巴杜，萨鲁巴，萨鲁巴，萨特巴南迦，萨特巴南迦。哦，这个一切的部位跟土痛哈、哦，能够，哦、能够保护水，保护一切众生的啊。他、哦、这个多语就是、哦、我们反正啊、哦，照他的意思哈、哦，十二部位苦痛的时候哈，他、哦、这个作为能够保护。一切的众生的哈，这个从第三行开始，我们再来念一遍哈。Abil Namaskritaba Namaskritaba Innamaria Innamaria Abarokiteshvara Abarokiteshvara
萨达穆科多吉鲁纳玛穆科多吉鲁纳玛阿摩嘎帕夏阿摩嘎帕夏那玛胡里达雅那玛胡里达雅达塔嘎达达塔嘎达萨穆卡萨穆卡巴斯达巴斯达Mahaparisam Mahaparisam Matiye Matiye Aha Aha Mitani Mitani Mawaduta Mawaduta Isiyami Isiyami Shitentume Shitentume Sarva Sarva Kariyani Kariyani Sarva Sarva Paishucha Paishucha Paishuchami Paeshujame Dakcha Dakcha Babatu Babatu Sarva Sarva Satva Namcha Satva Namcha Yashuka Kiki 再念一遍 Ebyo Ebyo Namaskritva Namaskritva Namariya Namariya Avalokiteshvara Avalokiteshvara Mukoto Girunama Mukoto Girunama Amoga Pashyam Amoga Pashyam Namo Hridayam Namo Hridayam Tathagata Tathagata Sammukha Sammukha Vashtam Vashtam Mahaparisam Matiye Mahaparisam Matiye Aha Aha Mitani Mitani Mawaruta Mawaruta Ishiyami Ishiyami Shitentume Shitentume Sarva Sarva Kariyani Kariyani Sarva Sarva Paye Paye Shichame Shichame Dakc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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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atu Babatu Sarva Sarva Satva Namcha Satva Namcha 不可以不可以加重语气你不能念哈 Satva Namcha Satva Namcha不可以哈，萨德巴，萨德巴拉姆贾，萨德巴拉姆贾，有你不可以，有些字不可以自己加重语气念啊。萨德巴拉姆贾哈，萨德巴拉姆贾，你看那个让你就念加重语气。对。嘛有长音，南南也要有长音哈、哦，那个 M 前面有长音哈，萨德巴拉姆贾。好，我们继续来复习刚才练的哈，206页第三行，206页第三行 ，A 表 ，Namaskrita 吧。Inna Maria, Inna Maria. 一般来讲在别的地方常常就是 Iman, Aria, Iman, Man, Aria, 但是他把它连起来所以才变成 Inna Maria, 就这样 Avalokite Shivara, Avalokite Shivara. 一般来讲我们对于菩萨啦或者是佛啦他的名字的话尽量就是怎样把它念完把它就是很标准的把它念完不管几个字最好就是一口气把它念完这个最好哈一个字一个字把它分开来念其实当然不是很好啦就像你的名字一样哈念你的名字应该三个字一起念嘛总不可以一个字一个字念哈，在这哈 ，Inna Maria，Inna Maria，Avalokite Shivara，Avalokite Shivara，Mukoto Giru，Mukoto Mukoto Giru Nama，Mukoto Giru Nama，Amoga Pasham，Amoga Pasham，Namo Hridayam，Namo Hridayam，Tathagata，Tathagata， 三摩卡。Bashtam Mahaparisam Matiye
阿哈，阿哈，米达尼，米达尼，马瓦鲁达，马瓦鲁达，伊西亚米，伊西亚米，西顿都美，西顿都美，萨鲁巴，萨鲁巴，加利亚尼，加利亚尼，萨鲁巴，萨鲁巴，巴耶，巴耶，苏加美，苏加美，拉恰拉恰。巴巴杜，巴巴杜，萨鲁巴，萨鲁巴，萨鲁巴南迦，萨鲁巴南迦。这个就是咒文，它的前行文呐、啊，啊，前行文因为这个啊比较上来讲属于大咒啊，它就比较慎重哈、啊，而且前面念的哈 啊这些。诸佛菩萨还要礼敬一些读解，还要礼敬过去未来一切的啊、哦、佛菩萨啊、哦、读解声闻声的，然后还礼敬这些啊、哦、还没有修成树果的正道跟啊正行的勤修者哈、哦、再过来还礼敬这个舍利弗啊，舍利弗是代表阿罗汉啊、哦、佛弟子阿罗汉的啊、哦、然后还有礼敬这个持世上首菩萨啊，然后才礼敬，你才礼敬很多佛号，很多佛哈、哦，比较这个这些佛哈、哦，很多佛了哈、哦，这当然里面有阿弥陀佛了哈、哦，这个一定就是跟过去这个啊不空间所作有关系的佛啊，就是说在过去是可能曾经在传授的过程啊有这些佛啊。当然，因为这个座椅是很久很久以前就有了哈、哦，所以这个座椅在过去世上当然也是有一个传承，一个火传一个火下来啊、哦，到最后传给那个啊、哦、这个观世音菩萨哈、哦，这样哈、哦。然后当然这里还要特别的哈、哦、礼敬这个过去我们这个现世的七个火哈、哦，然后礼敬最后才礼敬真的啊、哦、这个座椅的。现在这个世界的本尊观自在菩萨啊、哦，然后才讲哈、哦，真正的哈、哦，真正的说，他是一张 Abio Namaskara 礼敬完了啊，很这怎么讲？很慎重的，而且很恭敬的啊，把过去跟这个不空间所做有关的这个佛菩萨啊，通通念完了哈，礼敬完了啊，然后才讲哈、哦。这个观自在菩萨这样，这个想啊，刚刚我们念的哈，阿比那么是就是说哈，阿比就是如是就以上的了哈，如是哈，礼敬完了，礼敬那么是 Skidaba 啊 ，Skidaba 刚刚讲的 Skidaba 就是伽拉的完成式哈，伽拉所以说做完了哈，然后怎样观自在菩萨这样，观自在菩萨不观自在的。他这里没有念菩萨，他只是说啊，圣观自在哈，圣观自在，面对着不空坚守心王母如来啊啊，他这里还有一个哈，面对着啊不空坚守心王母如来啊，这个就是哦不空坚守心王母如来传授给观自在菩萨的哈啊，他在啊这个不空坚守心王母如来面前讲什么啊，对着大众中。先说什么？先说下面这一句哈，啊、哦，就是说，啊、哦，观自在菩萨讲哈，啊、哦，在这个不空间所心王母如来面前，啊，对着大众来先说，啊，先说他说哈、哦，他说我今天哈啊、哦、要讲他的这个咒语的啊必须要的规则啊，预言或规则的哈，啊、哦，这个。他的意愿规则就是不空坚守，他主要的目的是什么？他的希望是什么？哈、哦，他是说，他希望让一切啊、哦、所做的众生所做的都能够成就，啊、哦、是这样。还有哈、哦，还有就下面这一句哈，啊、哦哦，就是一切的部位苦痛，啊、哦、啊、哦，就是都能够保护。保护什么？保护这些一切众生。他这个因为梵文跟我们中文的这个字的写法有时候错，就是颠倒。那个怎么讲？修
那个动词名词倒颠倒这样哈，他讲说，凡有所有的部位苦痛，啊，都能够保护于一切的众生，当然不对啊！当一切众生有了这个部位苦痛的时候，都能够得到保护，我们应该是这样讲的哈，就是这个意思的。再念一遍哈 ，Abel， Namaskar 的吧 ，Namaskar 的吧 ，Namaria。Namaria Abalo Kite Shibara Abalo Kite Shibara Mukoto Giru Nama Mukoto Giru Nama Amonga Pasyam Amonga Pasyam Hridayam Nama Hridayam Nama Hridayam Tathagata Tathagata Sammukha Sammukha Pashtam Pashtam Mahapari Mahaparisam Mahaparisam Matiye Matiye Aha Aha Mitani Ma Waruta Ishiyami Shiten Tume Sarva Kariyani Sarva Paish Jami Lakcha Lakcha Babadu Sarva Sattva Ramcha 这个就是咒语的前行啊，练完了，后面的咒语就很好练了啊。达迪亚塔，嗡嗡，加拉加拉，加拉加拉，吉里吉里，吉里吉里，朱鲁朱鲁，朱鲁朱鲁，玛卡鲁尼卡亚，玛卡鲁尼卡亚，来过来哈，萨拉萨拉，萨拉萨拉，西里西里，西里西里，吉里吉里，吉里吉里，皮里皮里，皮里皮里，米里米里，米里米里，玛哈，玛哈，帕德玛。Astaya Astaya 再过来 Ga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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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ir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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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ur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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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 Maha Shuta Sadabaya Shuta Sadabaya Eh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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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udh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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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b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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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ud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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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udaya你哦，是哦哈，波达呀，波达呀，波达呀，嗯，嘎啦嘎啦，嘎啦嘎啦，吉尼吉尼，吉尼吉尼，咕噜咕噜，咕噜咕噜，帕拉玛修达萨达巴呀，帕拉玛修达萨达巴呀，那个帕拉玛是一种最极为的意思啦，啊，极为。这个帕拉玛修达萨德瓦亚，萨德瓦亚是友情，极亲近友情者。不管了，我们继续念：嘎啦嘎啦，嘎啦嘎啦，吉里吉里，吉里吉里，咕噜咕噜，咕噜咕噜，玛哈，玛哈，斯达玛普拉普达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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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实这个是大数字，加拉加拉，加拉加拉，什么加拉什么加拉，什么加拉什么加拉，米加拉米加拉，米加拉米加拉，普拉加拉普拉加拉，普拉加拉普拉加拉，伊塔塔伊塔塔，伊塔塔伊塔塔，巴拉巴拉，巴拉巴拉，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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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拉巴拉哔哩哔哩咕噜咕噜。哒啦哒啦，滴哩滴哩，嘟噜嘟噜。哒啦哒啦，滴哩滴哩，嘟噜嘟噜。诶嘿诶嘿。诶嘿诶嘿。玛卡罗尼卡。玛卡罗尼卡。玛帕修帕蒂。玛帕修帕蒂。米萨达拉。米萨达拉。暂时到这里就好了。所以这个咒语哈，这怎么讲？嗯，这个比较措施的啊，他就是用这种这个当作一个音节，一个频率，就像这个是代表什么？代表我们密码，一种密码的意思啊，作音的密码啦。啊，搞是就是这样哈，你必须练前面这一些啊作音的密码，没有意思的字，但是它一个作音的一个节奏。
然后产生变化，产生这个哈，比如说第一个哈啊，产生这个大莲花手，因为观世音菩萨有很多的手眼拿法器，但是你必须练这个咒语，他那个法相才会变出这个大莲花出来的这个的作用啊，大莲花手菩萨的这个啊这个法出来了哈。所以这个虽然是一个咒音，但是每个咒音都不同，啊，代表观世音的四十二个手眼的手法的这个法术啊，就这样啊。从那个206位最下一行开始啊，大地阿塔，大地阿塔，嗯，嗯，加拉加拉吉利吉利九路九路，加拉加拉吉利吉利九路九路，玛哈卡鲁尼迦亚。萨拉萨拉西里西里，萨拉萨拉西里西里，吉里吉里，吉里吉里，皮里皮里，皮里皮里，米里米里，米里米里，玛哈帕德玛哈斯达雅，玛哈帕德玛哈斯达雅，嘎拉嘎拉吉里吉里咕噜咕噜，嘎拉嘎拉吉里吉里咕噜咕噜，玛哈修德萨德巴雅，玛哈修德萨德巴雅，耶希耶希，耶希耶希。布迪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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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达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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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波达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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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伽那伽那奇里奇里库鲁库鲁，伽那伽那奇里奇里库鲁库鲁，帕拉玛修达萨德巴亚帕拉玛修达萨德巴亚，伽那伽那奇里奇里库鲁库鲁，伽那伽那奇里奇里库鲁库鲁，玛斯达玛普拉普达亚玛斯达玛普拉普达亚。加拉加拉，什加拉什加拉，加拉加拉什加拉什加拉，米加拉米加拉，米加拉米加拉，普拉加拉普拉加拉，普拉加拉普拉加拉，伊塔塔伊塔塔，伊塔塔伊塔塔，巴拉巴拉比利比利咕噜咕噜，巴拉巴拉比利比利咕噜咕噜，达拉达拉滴哩滴哩嘟噜嘟噜，达拉达拉滴哩滴哩嘟噜嘟噜，耶希耶希。Mahakarunika Mahakarunika Mahapashupati Vesadara Mahapashupati Vesadara。 这个座椅哈，这个座椅刚刚讲的哈，所以说当你念加拉加拉吉利吉利就是那个观世音菩萨就变成 Mahakarunika 大悲身的观世音菩萨哈，有大慈悲的观世音菩萨现前啊，念沙拉沙拉西里西里吉里吉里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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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变成啊马帕德玛斯达大莲花手，变成大莲花手菩萨啊，就是大莲花手菩萨干嘛？你看那个四十二手眼里面啊，大莲花手菩萨，红色莲花手是代表能够升天，然后金色莲花手是代表不知道，要去看后面才知道哈。他就是说，这个每一个他观世音菩萨，他有千百只手嘛，但是他里面有四只一个手，有四一只的手特别有拿法器的，啊，这个练这样就是变成他那个四十一个手眼起作用的意思，然后必须练前面这个音节啊。这个就是这样的意思了哈，在后面他写奉请也愿意啊，善来善来奉请的意思啊，就是说这个是加进去的哈，他就是要献这个哈，极亲近的有亲者哈，他就念的比较多一点了。当然了，他前面的音节音频你要念多少个，你要念什么？他都不一定啊，要根据他的法术里面的变化他去练的嘛哈。这里布迪亚布迪亚达巴达巴波达亚波达亚干啦干啦给你给你咕噜咕啊，极亲近有亲者，极亲近有亲者也是菩萨哈。然后练嘎啦嘎啦给你给你咕噜咕噜嘛，斯达玛普达普达变成大德士者，就是大士之菩萨啦啊。这个大德士其实就是大布施菩萨的名称了啊。加拉加拉什么加拉什么加拉米加拉米加拉普拉加拉普拉加拉，
一大巴拉巴拉哔哩哔哩咕噜噜哒哒哒哒滴滴滴滴嘟嘟嘟嘟，这里还加一个哄琴，哎耶耶，啊，马加罗尼加马帕西帕蒂维萨达的哈，大悲心者，大悲心，但是他跟那个大受身相啊连在一起来啊，他代表什么？他现在是大受王的身相啊，马帕修帕蒂维萨，大受王的身相啊。但是他是具有大悲心的啊，大悲心的大悲大受王的这个身体啊形象啊，是这个意思。来，我们208页继续练啊，达拉达拉，萨拉萨拉，加拉加拉，帕拉帕拉，巴拉巴拉，哈拉哈拉，哈哈嘻嘻呼呼，哈哈嘻嘻呼呼。Om Om Kala Kala Brahma Vishtara Brahma Vishtara。这个练的比较长一点呢、啊，它这个就是变成这样，变成幻天王的像，啊，幻天的身像。再下来哈，哒啦哒啦，滴哩滴哩，嘟噜嘟噜。哒啦哒啦，滴哩滴哩，嘟噜嘟噜。塔啦塔啦，沙啦沙啦，帕啦帕啦。西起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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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拉巴拉，巴拉巴拉，拉西米，拉西米，夏达，夏达，萨斯拉，萨斯拉，普拉提曼蒂达，普拉提曼蒂达，夏利拉，夏利拉，啊，练了这么长啊，然后怎样变成这样，变成有千百光庄严的身体。哦，很庄严的身体，上面发出的千百道光亮的光芒啊！再过来哈，吉巴拉吉巴拉，吉巴拉吉巴拉，大帕大帕，大帕大帕，巴萨巴萨，巴萨巴萨，巴嘎曼，巴嘎曼，苏玛苏玛，阿迪迪亚，阿迪迪亚，亚玛亚玛，玛鲁纳玛鲁纳。库贝拉，库贝拉，布拉赫曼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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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达纳达，达纳达，利西甘纳，利西甘纳，迪巴甘纳，迪巴甘纳，比亚杜吉达，比亚杜吉达，比亚杜吉达。米亚鲁吉达，加拉纳，哦，这一条，啊、哦，这一条也是很多比较复杂一点啊。吉巴拉吉巴拉，大家知道他是代，吉巴拉是光芒嘛，哈、嗯，大法大法巴萨巴萨。素尊啊，素尊里面有索玛、月亮、阿迪迪亚、太阳、亚玛，亚玛是阴魔，瓦鲁纳水天、普维达多闻天、布拉夫敏德拉幻天、达纳达财神、利西甘纳仙众、迪巴甘纳仙众、皮亚鲁吉达加拉纳。今天就教到这里就好了，我们复习一下，还是复习一下，再多复习一遍，把今天教的再复习一遍哈。从206页第三栏开始哈。Ebio Namaskritaba Inamaria Abarokite Shivara Mukoto Girunama
Namah Amoga Pashyam Amoga Pashyam Namah Hridayam Namah Hridayam Tathagata Tathagata Sammukha Sammukha Pashtam Pashtam Mahaparisam Mahaparisam Madhye Madhye Aha Aha Mitani Mitani Mawaruta Ishiyami Mawaruta Ishiyami Shitendume Shitendume Sarva Sarva Kariyani Kariyani Sarva Sarva Paishjame Paishjame Raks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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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havatu Bhavatu Sarva Sarva Sattva Ramcha Sattva Ramcha Dadyatha Dadyatha Om Om Jara Jara Jiri Jiri Juru Juru Jara Jara Jiri Jiri Juru Juru Mahakarunikaya Mahakarunikaya Sarasara Shiri Shiri Jiri Jiri Sarasara Shiri Shiri Jiri Jiri Piri Piri Biri Biri Piri Piri Biri Biri Mahapadma Hastaya Mahapadma Hastaya Karakara Kiri Kiri Kuru Kuru Karakara Kiri Kiri Kuru Kuru Mahashuddha Sattvaya Mahashuddha Sattvaya Eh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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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udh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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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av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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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dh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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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arakara Kiri Kiri Kuru Kuru Karakara Kiri Kiri Kuru Kuru Paramashuddha Sattvaya Paramashuddha Sattvaya Karakara Kiri Kiri Kuru Kuru Mahastamma Praptaya Mahastamma Praptaya Jara Jara Samjara Samjara Jara Jara Samjara Samjara Micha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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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raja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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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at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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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arapara Piripiri Purupuru Parapara Piripiri Purupuru Taratara Tiri Tiri Turu Turu Tarapara Tiri Tiri Turu Turu Eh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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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karunika Mahakarunika Mahapashupati Vesatara Mahapashupati Vesatara Taratara Sarasara Taratara Sarasara Jara Jara Parapara Jara Jara Parapara Marabara Hara Hara Marabara Hara Hara Haha Hihi Huhu Haha Hihi Huhu Om Om Karapurahumma Vesatara Karapurahumma Vesatara Taratara Tiri Tiri Turu Turu Taratara Tiri Tiri Tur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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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astada Tara Bababa Taratara Tiri Tiri Turu Turu 再念一遍Taratara Sarasara Taratara Sarasara Parapara Parapara Shikiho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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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rabara Marabara Nashimi Nashimi Shata Shata Sahasra Sahasra Vati Mandita Vati Mandita Sharira Sharira Jiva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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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ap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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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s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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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gaman Agama Soma Soma Aditya Aditya Yama Yama Maruna Maruna Kuvera Kuvera Brahmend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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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其实是 Brahma 跟 Indra 合起来的，所以那个一一的音是 I 的音 A 的长音就是 I 嘛Brahmendra Tanata Nishigana Devagana Vyarucita Jarana Vyarucita Jarana 到最后这个字他这个翻译起来就是世尊是日天月天阎摩天水天多闻天梵天梵天跟还有 Indra 就是倒立天的还有财神仙众跟天仙众的祭祖供养什么意思不大清楚呢好了我们
今天教到这里了。有什么问题没有？老师，207页哈，第三行第一段，跟最后一行那个倒数第二段。这样。A 一 A 二，它是有没有少字啊？应该是多字，多字。多了一个一字是吧？对了，有些时候不过练起来是一样的音的，练起来是一样的音的哈，不要紧的啊，就照这样练就好了，也一样的音呢，啊，还有哪一个？这个 A 一 A 一，下面那个感觉有多一个，对啊。把一个一划掉好了啦。他那个上面有，两个都划掉多的啊，都一样啊，把。然后第三个没有多，把它移到 H 划掉。把多一个一，把一个一划掉就好了。那练的时候也是要练一个一就好了，不要练两个一。啊，换文字也一样。其实这个有写法不同啊，换有些写法不同。那个无所谓的，留着也没有错了。因为在换文来讲哈，它是以发音为主啊，啊这个字母是阿育王以后才造出来的。这个马瓦鲁达伊西亚米啊，它本来的字是马瓦鲁达，
一阳明，啊，就是我的必要的、必要存在的，啊，希望、需求的规则，是这样的啊。他本来的字意是这样的。如果你这样写，把那个打在哪里？206，206在这里三条，瓦鲁达。我接了那个，我今必要的试验规则。当然了，这个马跟瓦鲁达是马是我，瓦鲁达必要的。好了，还有什么要问的没有？啊？我以前有个概念，第二个字哦，阿瓦鲁塔。嗯。那个字我以前有个概念，好像是转世，就是一直旋转轮回那个概念。哦，瓦鲁塔是旋转的。瓦鲁塔。阿瓦鲁塔可能不是。这个。那我们先念回向偈好了，大家合掌念回向偈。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